今天出来修个龙宫855轮边减速器，车子开着突然暴死在路上。先把轮边盖子打开，取出扳手，看看到底是哪边卡住。开轮胎螺丝每次都是用人力搞，还好今天这个不算紧。这个声音听着牙齿都要咬碎掉。开完跳出轮胎，开行星轮架，取出让你们看看到底是哪里打坏掉。打得4分5厘。桥油也给它换掉。等着送配件来，先把左边的轮边盖子装上。等了1个小时才送到，抓紧时间装起来。朋友们，今天是走啦，轮子也跳倒掉，真的是闹心死了，服了。扳紧轮胎螺丝完工。可以开着去拉大妹子了。Nice。喜欢就点个关注呗。